来，你听好了啊。听到没有？一打方向就吱吱的响，就这个问题。如果你去 4S 店的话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修，但是到了店里，动不动就要收咱们几大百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今天我就来告诉你，车上这些异响到底要怎么解决。第一，打方向盘的时候嘎吱嘎吱响，不要花钱去修方向机，你直接花80块钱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过减速带的时候嘎吱一声响，不要花钱去修底盘，直接花15块钱把平衡杆胶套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跑高速的时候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不要花钱去检查变速箱、检查发动机，直接花100块钱把轮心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四，你掉头的时候咯噔咯噔响，不是别的毛病，你直接花120把外球笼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五，车子走水泥路面的时候咚咚响，像打鼓一样，直接花70块钱把减震器芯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六，打火的时候叽叽响，不要听那些修理厂瞎忽悠说要修发动机，你往皮带上，你看，给它浇点水，响声如果消失的话，直接把这个皮带给它调紧一点就 OK 了。第七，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，不要花钱去修刹车，你找一个空旷的地方踩几脚急刹，1分钱不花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踩刹车，好，听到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。我把车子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有检查，就说我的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着我就把车子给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时间，我就来自己动手看一下能不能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了。你看，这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只花了80块钱。一会儿咱们看一下，如果真是刹车片有问题，咱们就顺手给它换上去，换起来特别简单啊！注意学，以后你去修车就再也不怕被坑了。来，先把轮胎给它拆掉。好，你看轮胎这就拆掉了。你看这个就是刹车片了，它装在这个刹车分泵里边。咱们先把这个分泵给它拆掉，特别简单啊！你看，就这一颗螺丝给它拆掉就行了。找个活动扳手套上去，然后逆时针轻轻的一拧，你看这就拆松了。拆松之后把这个螺丝给它拧出来，再找一把起子从这个洞里插进去，撬一下，让分泵回位。OK， 这就撬好了。撬好以后抬起分泵，你看就可以看到刹车片了。来，你看啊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盘，这个是刹车分泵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这个刹车盘就转不动了，松开就能转动，咬住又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下边咱们就把这个旧的刹车片给它取出来，你看这样一拔就掉了，把里边这一块也给它拿掉。拿掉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来看，哇塞，你看啊，这个旧的刹车片上面看到没有，这么多印点，是不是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这么深的印子了？怪不得踩刹车会响。其实像这种问题啊，咱们拿砂纸把这个刹车片给它打磨一下，再装回去，问题就能解决。但是那个修理厂居然让我换，实在是太坑了。不过既然新的刹车片咱们都买回了，干脆就给它换上去。装起来也很简单，你看这上下有凹槽，是不是？你把刹车片两头的凸起对准这个凹槽，你看啊，给它往里边轻轻的一推，你看这就装好了。把里边这块也给它装上去。OK， 也装好了。两块刹车片都装好之后，把这个分泵给它放下来，拧回螺丝，再把螺丝给它打紧，最后装回轮胎。一会儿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的刹车片也给它换了。对了，换这个刹车片啊，虽然简单，但是也有安全风险。如果动手能力不强的朋友，千万不要模仿。走，去换右边。OK， 右边的刹车片也换好了，但是
这还没完啊！接下来这一步非常关键，咱们换完刹车片以后，一定要上车启动，然后踩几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，这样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OK， 已经踩硬了，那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啊！我们来试一下看，踩刹车到底还响不响？来，走，踩，不响，走，踩，不响，走，踩，不响。看到没有？已经不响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有经验的老司机把手往方向盘上这么一放，就能知道这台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10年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把手放在上面，震得你手都发麻。这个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而是你发动机旁边的这个机脚胶有问题。你花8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你在行驶的时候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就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，只需要花100块钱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给它打磨一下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你在开车的时候，这个方向盘老是歪向一边，你看就像这样，不要花钱去做4轮定位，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不用花1分钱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你在打方向盘的时候，感觉这个方向忽轻忽重，不要花几千块钱去换什么方向机，只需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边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五，你在跑高速的时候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速度越快抖动越大，不要花钱去修底盘，只需要花30块钱把2个前轮做一个动平衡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六，这个方向盘的间隙特别大，轻轻晃动的话还有哐啷哐啷的声音，只需要把转向管柱下边这颗螺丝给它打紧一点，问题就解决了。第七，你在打方向盘的时候能听到嘎吱嘎吱的声音，这个不是别的毛病，只需要花10几块钱把减震器上面这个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这种异响打死不能开。最近很多朋友向我反映说，汽车在行驶的时候会发出很闷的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而且怠速正常，仪表盘上也没有什么故障灯。去维修检查，修理厂要求更换了轮胎，还更换了机油，加了隔音棉，钱没少花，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其实出现嗡嗡声，如果行驶越快速度越大的话，一般这样的问题大家千万不要乱修，其实就是这个轮心轴承坏了，花几十块钱更换一个轮心轴承，问题即刻解决。如果您还有小红心的话，请麻烦您帮我点亮。如果您关注了我，那你以后的用车养车问题交给我，我来为您解决。咱们的车在跑高速的时候能听到像开飞机一样的嗡嗡声，而且速度越快这个响声越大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。通常遇到这种情况，你去 4S 店维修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机油，更换变速箱油，更换这个皮带轮，有些地方还说实在找不到问题就把这个发动机给它打散，看看里边有没有什么毛病。其实啊，一般遇到这种情况，大家千万不要乱修啊，以免白花冤枉钱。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你就记住了，车子在跑高速的时候，如果有像开飞机一样的嗡嗡声，而且不管你的档位是挂在空档还是挂在 D 档，都会有这个声音。速度越快，响声越大的话，咱们直接到修理厂，让他把这个轮心轴承给它更换掉。换完之后，问题就可以彻底解决。更多用车养车方面的知识啊，关注我，每天晚上8点半直播说车。